OK， 今天大概来讲一下阿北的水母都是吃些什么东西哈。首先，来这个是丰年虾嘛，这是冷冻的丰年虾了哈。那阿北已经是孵虾，已经孵到怀疑人生了哈，不大想孵了哈。刚开始也常常在孵啊哈，孵到最后，其实有点累啦，有点心累啊哈。OK， 这个就是用冷冻的，用冷冻喂哈。再来还有这个。哦，我都买了一个这个牡蛎萃取液，哦，它就是牡蛎的蛋啊去做出来的。哦，这个当初也是买来试看看的，然后那我现在就是加减把它用完它了哈。再来还有这个是轮虫，看一下。哦，这个都是当初买来试的，哦，因为怕那个水母营养不够哈，所以买了各种的浮游生物回来试看看。那这个的话，一天一餐这一种，就是冷冻丰年虾加上轮虫跟那个牡蛎的精华哦，那都是这样用，把它放到量杯里面。啊，这个是轮虫，哦，绿的，也是一次就是一块。然后这个是牡蛎的精华，然后这个是黄色的，所以这个整个加下去之后五颜六色，很漂亮，有没有？来，这个看起来好像就很营养哦，非常的可口哦。你看有橘色的，有绿色的，还有黄色的，哦，很像水果冰一样哦。那这个装完之后啊，再加一点水母缸里面的海水，你不要直接拿淡水去冲它，因为这样子会有比重的问题，等一下你喂水母的时候，它如果不小心吃到泡过淡水的食物，有可能会直接就破散，所以我会建议你直接用你原缸的水去泡它，让它解冻。好，那这样就是我们再稍等一下就来做喂食的动作。 OK， 等待数分钟之后稍微溶解了，我就把它搅拌一下，加速它溶解的速度。那这个丰年虾比较大块，需要一点时间哦。那我们在它完全溶解之前啊，也要讲一件事情，就是不知道大家记得之前啊，不要用 O2 缸啊哈，养那个海月跟端边的时候，那最后一部影片不是导缸吗？然后我有提到说，有可能啊，就是有可能是用这一罐饲料哈，导致它导缸啊。我那时候以为说可能是这个饲料因为天气太热，导致它过期。然后喂下去之后，水母死掉哈，其实不是哈，我是不知道看那部影片的有没有看到最后啊，因为最后我有讲说，可能是因为水母的致细胞太多了，然后导致水的氨上升，然后导缸哈。那其实后来这一罐我还是有陆续在喂的哈，没什么问题哈，所以这个饲料是没问题，是可以用的哈。其实这罐饲料国外也很多玩家在用了，他们在养水母啊或是软体的时候都有在用这个哈，没什么问题。那这一罐目前我就是一样照用，好，就是我在喂人工饲料的时候啊，这个我会加蛮多进去，一起给他们吃，就是加减喂了哈。所以这个饲料是没有问题，是可以用的哈。所以你如果有兴趣的人可以去试看看哈，还是 OK 可以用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是再等待一下哈，等饲料完全溶解。OK， 又过了几分钟哈，现在已经完全溶解了哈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来喂食水母了哈。那首先的话就是要把水流啊哈。水流把它调小一点哦，因为水流太强的话哦，如果水母吃到东西的时候啊，它可能触手上的食物哦会被水流给打掉哦，所以我会把水流给调小，再来喂食。哦，那喂食很简单啊，就是一样拿个吸管有没有？好，哦，吸管，我就是吸满一管哦，然后把它挤到水中就好了哦。你也可以选择直接挤在水母的触手上面，因为刚刚阿北是直接用水母缸里面的海水去冲泡这个饲料嘛，所以我不用担心比重啊或是酸碱值的不同造成他们吃下去会破散，所以这个就是刚刚为什么我要用原缸水去冲泡这个食物的原因啊。我喜欢这样子跟他们互动，就是直接把它喷在他们的触手上面，我觉得这样蛮好玩的。哦，那至于说能不能喷在触手上面，其实有两派说法，有的人说最好不要，那有的人说是可以，然后
那我觉得主要是就是我刚刚讲的嘛 ，pH 跟比重。好，你如果是今天是用淡水去冲泡它，我都不建议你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喂。好，那你可能吞下去的东西，它直接抓住之后啊，那个比重 pH 不同，它吃下去可能就会出问题哦。所以你如果是用淡水去冲泡它的话，我就建议你直接撒在水中后，让它慢慢飘就好，不要直接去冲它了。你直接去冲它，你等于是你拿淡水去吸在管子里面，然后去用淡水去冲它触手，是一样的意思啊。所以这样对它是会有不好的影响的哈。OK， 好，这个就是阿伯每天跟水母互动的一个方式啊。那请记得一点哦，水母啊，终究它还是有毒的动物啊，所以你在做整理的时候啊，你的手还是要尽量的小心，不要去碰到它哦。那前一天阿伯在整理的时候啊，那水泡手啊泡在那个水里太久哦，被那个马赛克刺了好几下哦，手都整个肿起来了哦。说了你不会相信啊，马赛克会刺人啊，马赛克真的会刺人，没错啊，不是只有海刺那一类的水母会刺人哦，像这种毒性比较弱的水母啊，它还是有机会哦去把你的手哦刺到受伤。OK， 那我们就静待十几二十分钟吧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喂食的成果如何啊。OK， 那大概过了差不多三十分钟左右的时间哦，你喂水母一般差不多二到三十分钟哦，不要太久哦，那你就要把水流再给它开强一点哦。那因为是混养缸嘛哈。记得不要学我啊、哦！所以我基本上喂完、哦、吃完，我马上就会把水流打开来，防止它们全部聚在一起。因为没有水流之后，有些水母它的游泳能力不好了，它会聚在底下卡住、哦、那当全部水母都聚在一起的时候，它们的刺激包可能就会互相影响哦，将会有一些健康上疑虑、哦、所以在喂食完成之后，我会马上、哦、开水流让它们全部散开来。OK， 那我们现在马上来看一下它们的进食状况如何、哦、我们首先从那个红十字，好、哦，红十字看一下。好，其实红十字对冷冻饵料的接受度也是有的。好，只是说它吃的比较慢，跟其他的水母比起来，它吃的会比较慢一点哦。刚刚现在还有食物在触手上面，好，然后还正往那个胃里面送的过程啊。OK， 然后这个倒立我是没在理它，好，就把它当成植物在养哦。主要就是每天我会开差不多八个小时以上的这个珊瑚灯，好，所以基本上。它的光合作用是够的，所以我不担心它有没有吃东西。好，随便它。好，再来是这个斑彩，好，阿伯最喜欢这个斑彩。好，这个斑彩水母，什么都吃。好，我丢什么都吃什么，好，冷冻的，好，活的，然后粉状的，它都吃。好，这个超好养的，也不怕热，哈，没什么问题，初学者还蛮适合，哈。然后马赛克的话，阿伯家这种比较深色的马赛克啊，吃东西也、欸、会比较挑，好，它比较不吃冷冻的。可是这种深色的、啊、在我家却会吃粉状饲料、哦、还蛮特别的。然后这种颜色比较淡的马赛克、哦、就会吃冷冻的、哦、不知道为什么。你可以注意看这些颜色比较淡的，它们触手上面都还有食物、哦、正往它的胃里面送。哦、那别家的马赛克又多了很多只、哦、因为我是去那个海水鱼的专卖店、啊、他们有一批啦，就是卖剩的菜尾。啊、他就是特价给我，我全部收回来，因为状况都不是很好，那个头帽子、啊、都有破皮。哦、那经过一两周的调理、啊、有比较好一点、哦、都开始会有了。原本有几只下去都不会动，都丢在那边了、哦、所以有救回来。但是帽子破损这种东西、哦、是不可逆的啦，没办法救了、哦、就让它破吧、哦、就是这样子。只要防止它继续破，这样就 OK 了，它没办法再完全修复回去了、哦、好，那大概就是这样子、哦、全部都有进食到、哦、OK。那晚一点的话，我们就是来看一下那个粉状饵料的进食状况哦。OK。那水母目前都是已经把食物消化完了哈，经过了几个小时之后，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来试一下哈，阿伯最近发现了一个粉状的饲料啊，哈，水母会吃的，来，好，这个其实就是珊瑚的饲料了哈，然后是粉状的哈。其实阿伯在找这个人工饲料已经找非常的久了，我一直有在试啊，好像之前我还有试过这个，啊，这个也是珊瑚用的，但是。那这一罐好像是比较偏向植物性的饲料，所以他们不爱吃。好，那最近找到的这一款，这闻起来蛮香的哈，海鲜味非常的浓，所以他们也蛮喜欢吃的哈。那主要我会去找这个饲料，是因为我找到一些国外的网站啊，或是国外的影片啊，或甚至是国外的一些
水母的鱼缸的制造商啊，水母缸的制造商啊，他们在卖整套水母缸啊，加上水母的时候啊，他们都会附一包饲料哈，粉状的啊，那有些是给你凤眼虾卵嘛哈，那我去查了一下，我发现哎，真的有这个饲料哈，是叫做 Jerry Dairy 吧，我记得哈，它就是一包很像小孩子吃的软糖的包装哈，包装非常的可爱哈，它是一个粉状的饲料，那我看他们在喂食的时候啊，海月啊，还蛮会吃的哈。那这个饲料在台湾是没办法找到，因为没有人进嘛，那我也不可能直接从国外下单，因为寄过来运费也不划算，那我就是看到有人在喂这个珊瑚的饲料，那它这个珊瑚的接受性还蛮高的，那我就想说试看看这一包，我原本是买试用包了，你不要学我，直接买那么大包回来，那不吃不吃你会亏啊，真的，因为这一包不便宜啊，但是如果真的水母会吃的话，那这样子之后在准备饵料方面呢、啊，会非常的方便啊，你也不用再去孵虾什么的哦，或是买一些冷冻的放在冰箱啊。有些人比较没办法接受说冰箱里面放了一个冷冻的哦。好，那这个饲料的使用很简单啊，就是它是粉状的，好这样子，好橘色粉状的哦，颜色就很像那个凤眼虾，好我们孵的那个凤眼虾。好，这是取饲量，好，这个量的话就是看你饲养的水母的量了来决定。好，取饲量之后，一样就是取水母缸里面的海水出来，不用很多，然后稍微让它溶解，搅拌一下。哦，这速溶啊，它不会说很容易结块啊，不容易打散啊。其实海水下去，你只要摇一摇有没有，它就会基本上都是就马上溶解了。好，弄完大概是这个样子，对吗？其实你可以再调得更浓一点，有一点浓稠状会比较好。这个是有点稀了，那我今天就是稍微试给你们看。好，那正常我在喂这个粉状饲料的时候，我会搭配，好这个，好这一罐加减用了，好一样就是，这个就是直接把它吸个两管吧，吸个两管上来。忘记要先摇晃，它会沉淀，这一罐你在使用之前要摇晃一下，要不然它的那个饵都会沉淀在下面，你吸上来都是透明的水，等于没有用。来，你没有这样吸上来颜色就不一样了，刚刚吸上来是有点透明的，那我们就是我都是吸两管啊。那你要单纯只喂刚刚那个粉状饵也是可以，都会吃。来，那我一样就是跟昨天跟那个喂凤眼虾一样，然后就是直接撒在他们身上，好，那水流一样先关小一点，好，那这个海月来的话，我都直接把它关到他身上去。好，就一样就是这样吸，好，吸一管起来，然后直接把它撒到水母的触手上。如果这个饲料他们吃的啊，可以维持体型的话，那基本上大家在准备水母饵料的时候啊，会真的是会方便的很多啦，真的。哦，你不用去孵虾了，哦，你也不用去买冷冻饵，你也不用担心说冷冻饵没吃完会有残饵的问题啊，因为这种粉状饲料说真的，它对水质的污染一定会比冷冻的凤眼虾还要低啊。绝对，因为它是粉状的嘛，它如果吃不掉，你的过滤如果够好的话，基本上它都是帮你全部吸光光了。OK， 好，你刚喂完之后非常的浑浊，有没有？但是不用担心啦，就是过一下子哦，让水母去进食一下之后啊，哈，这个水就会变清澈了，所以这个不用太担心啊。看一下这个海月。刚才它已经拉在它的触角上面了，有没有？斑彩的话是还没有，但是斑彩的话会缓慢的
就是慢慢的会吃进去。像这些球形的马赛克啊，哈，还有红十字，他们都会吃哦。这个我都有已经试过了哈。然后这个是吃到不会动，吃到饲料然后都缩起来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是稍微静待个一样哈，30分钟左右的时间，我们再来看看他们进食哈，有没有把它吃到胃里面哈。OK， 那大概是过了40分钟左右的时间哈，我稍微拉长一点时间，让他们吃的比较久哈，然后让他们给他们一点时间啦，好让食物送到胃里面去，然后再拍给你们看哈。那我们下来看一下吃进去的状况如何哈。来，看这个马赛克，来你看。已经吃到胃里面去了，有没有？这个是粉状蛾，不是那个活体丰年虾哈，也不是冷冻丰年虾，哦，是刚刚撒的粉状蛾。那这只也有，哦，触手上面都还很多饵料粘在上面哈。然后这只海月的话，哦，海月也是四个胃都吃了，哦，饲料都吃进去了。然后它的触角上面呢，啊，还粘有一点点的粉状饲料哈。然后斑彩有没有？你看。斑彩都已经吃到胃里了，斑彩吃东西的速度真的很快啊，很贪吃。然后这个红十字吃的比较慢，但是也缓慢的，再往胃里面送，然后在中央那边有一团橘色的食物，是吧？然后倒立的话看不太到，好，那不理它，因为倒立照着水母那个珊瑚灯好，它就会活了，所以不用太担心它，好，它吃不吃随便它 ，OK， 应该也是有吃啊，只是。它的颜色跟那个饵料太相近了哈，看不太大。哦，然后这个比较深色的马赛克的话，要稍微看一下哈。哦，深色的马赛克有没有吃东西比较难看到，因为它的颜色太深。哦，但它触手上面是粘了蛮多的粉状饲料的，哦，所以应该也是会慢慢的往它的胃里面送。这只也是有没有看它的脚上面啊，都是黏住粉状的饲料，所以这个饲料的效果，阿北觉得还不错，好，买对饲料了。哦，当初会选这个饲料，完全是因为它对珊瑚的适口性啊。我看人家影片，它的适口性蛮好的，那我就想到说，珊瑚也是，刺细胞动物嘛，一样的软体嘛，那我就想说买来试看看。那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我看到国外的影片，他们都在喂这种饲料，那为什么？我们台湾的水母就是不会吃这种东西的哈，那我就觉得很奇怪，所以我就一直试，试了很多种哈。其实中间花了蛮多的冤枉钱哈，浪费蛮多的饲料哈，最后才试到这一包哈。其实这一包这样子，我闻它的味道，它的腥味确实是比我之前买的粉状饲料或是那个衣状饲料，它的味道重了很多。好，也许是因为味道比较重吧哈，所以对水母来说可能会觉得这个是活的东西，所以他们就比较有摄食的意愿哈。那接下来就是要测试说，这个饲料每次大概要多少的量啊？然后一天大概要几次哦，会让他们的体型维持住，然后或是继续长大，让它比较健康哦。因为目前这样试下来，我都是一天喂一次粉状，一天粉状，然后一餐是冷冻饵。好，那这样子的喂食情况之下，马赛克的体型是有在变小啊，然后红十字也有。我的第二餐的粉状饲料我放的比较少，因为目前还在测试当中，那之后我会把这个粉状饵的量再稍微再增加一点，让他们吃多一点，看能不能靠这个粉状饵把他们的体型啊给拉回来，让他们更健康一点。那如果他们对这个饵的接受度高，然后又饲料会长大的话，那以后养水母啊，准备饵料这件事情会变得非常的比较简单啊，就是你不用去孵虾，也不用去买冷冻饵放在冰箱冰着，又怕它坏掉，然后你又怕撒下去没吃完啊，会有残饵哦，会发臭的问题哦。因为这种粉状饵料，你只要过滤去 OK 的话，其实它吃不完的东西啊，都会被滤掉啊。但是另外一个好处也是说，它不会沉底，因为它是粉嘛，它比较不会掉在这下面，所以你也比较不会有残饵。卡在下面的问题啊，基本上它那个残饵，你看下来在残啊，哦，残到现在水里面一堆啊，有没有？它这是粉状啊，所以你放下去之后，其实这个水母它可以吃一段时间啊，从我刚刚放完到现在40分钟有了吧，哦，还蛮久的时间的，你看现在还有残饵啊，所以它可以继续吃，慢慢吃，吃差不多一个小时都没有问题啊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好用的哦，但是
你要不要试试看？你可以自己决定啊，因为这一包饲料不便宜。OK， 好，那今天没有见到这边，喜欢这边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